如果是说多人的一个公司的话，就是为了方便一个大家一个使用，还有一个安全考虑，也可以说给大家就是创建一下这个子账户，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如何创建这个角色还有子账户的吧。需要给大家讲一下我们激活子母账户的一个功能，母账户呢是必须设置的，然后子账户和角色是根据自己一个需求来设置的。如果是个体户觉得自己没有必要设置这个子账户的话，可以不设置。好，如果是多人的公司，我们来看一下如何设置。第一步，你要先创建有这么一个角色，这个角色就相当于套用的，就是设置了有这么一个权限的这个成员都是可以使用这个角色的。然后就是用我们的母账户去登录子账户平台，然后在角色这里选择添加新角色，然后呢我们就需要写一下这个角色以及相关描述，就比如说这个角色是干什么的，给它起个名字，比如说运营啊、客服啊、财务都是可以的。然后描述的话，你又可以给它写一下，比如说运营是管理店铺及相关产品的，然后你给它开的权限就是可能主要就是使用卖家后台的一些商品上架，然后还有一些行销活动的一些使用，给他勾选这个。如果是财务的话，可能就是涉及到一些收入啊、入账的这些相关的。如果是发货的话，可能就是涉及比较多的，就是一个订单相关的。这个就是根据大家角色不同的，给他设置不同的一个权限。然后设置好之后储存就可以了。然后给大家讲一下，一个母账号的话，最多是可以创建30个不同的角色，但是大家估计也用不到那么多，就是尽量就是按照一个公司成员的一个平常的一个工作内容来创建吧。然后创建好角色之后呢，我们是可以进行一个创建子账号了。然后子账号的话也是同样用我们的母账户去登录后台，然后成员这里选择添加新成员，然后的话我们就填写成员的一些相关信息，基本资料、名字、邮箱、手机都填它。然后的话分配权限，大家就这里的话需要的是，因为我们前面已经设置好角色了，所以大家可以选择现在有的一个店铺还有现在有的一个角色。就比如说图示这个的话，它是一个运营人员，然后呢这里有4个店铺，然后就给它都选上，然后给他选勾选了角色是运营人员，然后给他分配四个站点都可以。如果呢你是分不同的站点有不同的上新策略的话，你也是可以分配不同的一个店铺的。然后具体的话，如果有一些比较细致的权限修改呢，是可以点击右上角的这个编辑商店再进行一个修改的。然后设置好了之后呢，我们就完成创建就可以了。然后这个时候的话，它会有个弹窗消息，就告诉你这个子账户的一个登录 ID 还有密码，然后你把它这些相关的一个复制，然后发给它相关的成员，然后它就可以进行一个登录了。像这里有个登录 ID 就是卖得好冒号小王，然后这个就是给小王创建的一个账户，然后密码也是你给它设置的，然后你的这个员工就可以用这个去登录它的子账户了。子账户的话，第一次登录的时候会验证一个手机号码。好，下一个功能就是如何设置钱包密码还有付款密码。这个比较详细的一个操作步骤的话，我们另外一个视频会有讲，所以我们先略过这一部分。我们看